同学们好，当地时间麦迪卡下午4:56，快五点了。这个小视频呢，想特别特别的说一下我们的三人行必有我师战友，三人行大哥。三人行大哥最近这段时间基本上是从早晨7:30离开酒店，一直到晚上的晚班8点，与这个保安交班，相当于每一天全部都待在咱们的前线。他的主要任务就是这种大媒体、小媒体、个人媒体、私人媒体，给他们介绍，给他们这个就是推广吧，请他们喝咖啡呀、等等等等的。所以呢，三人行大哥最近这段时间真的是非常辛苦，非常辛苦。带我们看一下麦迪卡当地时间下午五点整，这就是一个新中国联邦与世界合作的这么一个场景。三人行这个文科，然后后面还有对意大利这帮这帮善心人的这些采访，都是钢琴，现在都在咱们的这个视频里，还有咱们的国旗、咱们的宣传语，全都在我们的，在我这个视频里。OK， 这就是咱们合作的一个场景，真实的场景。